大家早上好，刚才的歌好听吗？好。我们感谢歌咏班啊，谢谢你们看这首歌。OK， 今天呢，我们会讨论一下我们的这个华文团体呢目前的状况，还有接下来的状况。因为我们要讨论的东西很多，所以呢，我们会很快。所以现在呢，第三。所以你看那个时间，我希望10:30可以结束，不过我有感觉10:30应该试一下了，可能不能呀。如果你们你们讲话很快很短的话，精简，10:30是可以结束的，要不然可能11:00、12:30也说不定。所以呢，刚才我们听了这个歌颂赞美，现在我们请神父来给我们讲来个开头介绍，为什么会有这个堂区大会。我们请我们的神父他的艾登。I have my translator ready, thank you. Good morning, everyone. 早上好。Can I invite those at the back to please come and be seated? My translator is a bit busy now. 请站在后面的人各就各位，坐在前面。Don't be shy. Don't be shy.请后面的兄弟姐妹上前来坐，这边有多空位。在前面这边坐 ，correct 哦 ，is it correct？ 对。Okay，do you know what is town hall？ 你们知道什么是 town hall 吗 ？Do you know what is town hall？ 啊、，town hall 就是一个堂区大会了，还是说堂会在一起 ？Not this. Can we go back to the first slide？ Yes。Do you know what is the word town hall? Meeting 开会 ，OK， 我们知道是开会是什么 ？Town hall 呢？大会 ，what is 大会？大会堂是一个地方咯，一个 venue for meeting all this. Okay, so a group of people coming together, right? Yes.How do you translate? A group of people coming together? 召集一群朋友，或者是来开会，一起在一起开会。Okay, so we coming together. We want to discuss. We want to discuss about Mandarin community. 这个堂区大会就是要讨论一些有关华文的、华文团体的事项。Okay, I have two translators now. Three. Here's the thing. We all know 我们的华文团体 is aging. 很多人，很多老人I was told 老人不可以讲，不可以讲，不可以叫我们老人。Is it correct?年长者，长者，年长者，年长者，年龄偏大的一些情况。How come when I say it sounds a bit very wrong? 乐龄 okay. 银发 okay, I'm confused. Too many Chinese words. 乐龄 So you know Chinese community, 我们越来越多嘛，是？越来越乐龄 You understand 啦，哈？你们明白吗？哈？Okay, 所以因为像很多人，很少人可以，我们可以在一起开会，可以在一起想办法要造什么东西，很少。你看我们的choir只是有几个人吧，嘛是，原来每个礼拜就也是一样，对吗？如果他们全部每个礼拜没有来，没有choir了，如果全部不见呢？
全部生病呢？哦，错错错呀 ！That's it, right？ 如果是全部 holiday， 如果全部 holiday 呢？啊，如果生父去 holiday 呢？没有生父呢？怎么样？这个没有年轻人这边呢，只是有三个人在那边外面背后。年轻人。啊 ，very bad, right？那个女孩子给要做做亲呢 ，become sister， 是吧 ？This is very bad， bad news. This is not good news， right？ 我们知道 bad news， bad good news。啊，这是一个不好的一个现象啊 ，right？ 我们要 forever 这样吗？Do we want to be forever remain in this state? I can only see a few people say no, no. This, 这边呢? I don't know. Do we want to be forever in this state? 我们只要每个礼拜去教堂我弥撒弥撒完了回家是这样多罢了我们 happy 吗啊 No community gathering No connection 什么懒力啊乐力啊 Whatever just now The old old How do you say aging? Getting old 乐力RecentlyOne of the community member, Chinese community member, I was told, died alone. 最近有一个教友，他是独居的，所以他去世了，没人知道。没有人知道。In her house, 在她的家罢了。找到的时候好像是三天过后嘛是三天三天后他才发现他的尸体已经没有说那个三天才发现他死亡 So 3 days after that we found out that she's dead pass on We want to be able to provide support We want to be able to provide helpWe want to be a community that can help to support one another. 我们神父是讲说，希望我们这个团体可以互相支持啊，辅助。所以这个团聚大会的一个目的，就是要聚集大家在一起讨论一些遇到一些问题啦，这样一起直接才讨论了啊。Okay, I'm going to say yes only. So, what are we going to do today? We're going to look into what you have feedback, all the surveys that we did. We're going to re-look into it. 到时会收集到一些反馈，所以希望大家在参与的时候多多发表你们的意见，或者是给一些比较有建设性的东西，能够让这个团体更进步。Okay. After that,看我们的 survey 然后我们就要看我们的 We're going to look into our roles All of us We play an important role in the community 我们这边每个人都扮演着一个很重要的角色尤其在华文团体里面所以、个人有不一样的一个角色所以要认清自己的角色所以、很重要的、Okay That's all I know 很重要And then we're going to look into what sort of structure do we need? Rules. Okay, what sort of framework do we need? 我们也要知道我们团体里面有一些规则要遵守，还有我们要认清，我们要知道什么规则我们不可以去触犯啊这些。And then after that, who are the people? Our resources. Okay, who are the people available?
what are the things that we have to help us to support one another. So, 我们要知道有什么资源我们可以用，好像说能够帮助我们这个团体能够善加利用啊，好像说人才啦、物力啦这些等等哦。And then the last one, relationship. I think this is the part that's very important for us to always remember. The Chinese community, what's the Mandarin community? 团体 cannot survive if you don't have the relationship. We will not be able to support, we will not be able to help, we will not be able to serve if we do not have the right relationship with one another and, more importantly, with God. 这边的关系是很重要的，每个人的关系，好像说如果你关系很好，我们就可以互相扶持，互相的帮助，所以可以帮助这团体成长。如果我们关系不好，每个人有个人跟的，变成个人主义了，所以就变成一盘散沙了。最重要，我们的关系跟天主。OK， 有什么问题吗 ？OK， 马先生。明白吗？讲华语，我的华语很差嘞。Okay, Ken, that's all from me. So now I'll hand over to David. So we're going to take a look at what your feedback and what we can do about all the feedbacks. Okay? Great. 谢谢你们。谢谢神父。接下来呢，我们看一下我们的华文团体呢，以前和现在有什么改变？如果你们有很多问题的话，没关系，等下我们会有一个时段给你们讨论，那时候你们就可以发表你们的意见。所以呢，我们的华文团体疫情之前呢，有大概12个组织，主要是分5个：弥撒的服务团体、外展、祈祷、信仰培育，还有兴趣小组。如果你们看到有红色的话，就表示呢，有一些改变，就是可能疫情期间关掉了，还是改组还是怎样。所以红色呢，就是表示到现在是有改变的，这是疫情之前12个组织。然后疫情之后呢，又有什么改变？你们看，同样是五个大组，可是呢，有一些改变，所以有。大概有10个小组啊。现在我来看一下疫情前、疫情后有什么不同的地方啊。第一，实体团体的消失，比如说上主慈悲、为亡者祈祷、圣经小组，之前是有的，可是因为疫情嘛，不能够实体就关掉了。到现在还没有重开，所以这些都被关掉了。因为疫情，我们要在线上祈祷，所以我们就有这个星期二，现在还是有星期二，有时是星期五，对吗？星期五。对，就是线上的，是。因为这个疫情呢，我们现在运用很多科技，以前呢。我们用手机是用那个 button 1234567 8，如果给老人家用那个新款的那个手机，我不会用哎。可是因为疫情要去什么？去注册，没办法，你老人家你不会也是要会，要不然你不用去 shopping mall 了。所以这个疫情改变了我们很多生活，宗教在我们的信仰呢也是，我们运用很多科技，比如说我们现在有那个。视听组，你们弥撒以前用书，现在没有用书，现在是用那个 projector， 就是这个视听组新的，所以我们是运用科技。我们也有一些兴趣团体的建立，比如说乌克丽丽，这个是每个星期三，然后之前好像有一个月饼工作坊，所以我们开始有这些。团体啊，就是让大家
能够有一个聚在一起，所以这个是疫情前后的改变。嗯哼，然后接下来我们还需要改变吗？所以我们就要讨论，是不是继续维持这个线上？现在疫情，政府说要如常生活，我们需要再改变吗？还是怎样啊？我们可以讨论。现在呢，我要跟你们分享一下，我们之前不是有调查对吗？线上调查还是用那个纸调查？总共有104个人回应，而且这个调查只给华文弥撒的教友，所以等下我会给你们看我们的结果到底是怎样。所以这个只是给华文教友，所以不包括英文的，也不包括印度的。OK， 我们看一下我们的调查结果。第一个年龄层。大多数的华文弥撒教友呢，在这里几岁啊？60到69，41.6%，几乎是一半，大多数。如果我看60岁以上的呢，70%，如果你们说，哎，我们让年轻人来做，年轻人40岁以下的年轻人40岁以下几%呢？4%，所以我们说我们东西要让年轻人做，年轻人4%是对的。这里大概有100个人，有几个年轻人呢？刚才算好像4个，就是那几个年轻人，所以4%啊。所以呢，这个是我们要思考的。现在我们的大部分的教友呢，华文教友是在这里，40到80，所以这个我们要思考，接下来我们要怎么来做我们的活动。然后呢，这是你参加天使之后堂弥撒有多久啊？66%，超过10年，我们叫老教友，超过10年老教友，所以66%是老教友。其中呢，有大概21%，5年以下，21%。21% 呢，我认为应该可以叫新教友了。新教友，我们要思考的就是，我们这些老教友，你有看到你的新教友在你的左右吗？这个我们要思考的。还是你根本就不管？还是其实你有发现有一些新面孔？其实我有看到几个新面孔啊，所以这个我们要思考的。我们的老教友有注意到新教友的出现吗？然后你要欢迎他们呢，还是不当一回事啊？这是我们要思考的。所以我们有老教友啊，也有新教友。有6%，少过1年了，非常的新。OK， 这是我们的这个我们的教友到底有多久多年轻？然后这个是华文组织。你过去和现在是否加入过以下任何的华文团体？有104个人回应，可是我得到197个答案，就表示什么呢？有蛮多人是参加一个以上的团体，你可以选几个吗？所以如果有104个人回应的话，可是我有197个答案，表示有些人是参加很多团体。其中呢，有23%的人是参加弥撒服务团体，这个是很好的。为什么呢？因为弥撒服务是我们最主要的一个活动，歌咏啊、宣读啊、那个诗听，这些是很重要的活动。有23.4%的人参加这个活动，这是很好的。可是我们注意到有21%。曾经参加过祈祷小组，比如说上主慈悲，还有什么圣母君啊，这些祈祷团体。所以这是我们发现的21%曾经参加过。然后我们也发现有6.1%曾经参加过
其他的非华文团体，比如说英文，所以我们在思考，诶，是不是有一些英文组的人来我们这里呢？有这个可能，因为他们以前没有参加过华文，突然间他们出现在华文团体，有可能是英文组的 6%。 然后呢，有大概 15.7% 从来没有参加过任何团体。如果我这样算的话，其实就表示呢，有 84% 的教友呢是蛮活跃的，参加至少一个活动，所以呢我们的活跃教友是蛮多的，80%多啊，所以这个是我们从这里可以得到的这个讯息。那我们接下来看其他的。你经常和家人一起来参加教会活动吗？一半和家人一起来，一半自己来啊，这个可能也可以思考了，就是怎么来让你的家人来，怎样来让更多的人带你的家人一起来弥撒，也是一个可以思考的问题。你的家人喜欢什么活动啊？这个是可以思考的。你对参加教会华文团体的活动态度怎样？如果只看这个偶尔会参加，非常积极参加，总共有 72% 的人愿意参加华文团体活动，所以这个也是符合刚才所看的，就是我们的教友是蛮活跃的，蛮愿意参加活动的，大概70多%是愿意。另外呢，可能有一些不大开放，可能完全不想，可能是年纪啊，可能也是要赶时间啊，等等等。不过呢，正面的来看，就是大部分的教友呢是愿意参加活动的，只是有什么活动可以给他们呢？这个是要思考的。然后你会向你的朋友，不管是不是教友，你会向你的朋友推荐参加华文团体吗？天使之后堂华文团体吗？80%的人会推荐，可能有些是大力，可是这些都是会推荐的。这表示什么呢？如果你买到一个东西很好，你会跟你的朋友说：“哎，这个东西很好啊，这个摊位的菜很便宜，那个。”下面的那个市场，如果你买到便宜，你会跟你的朋友说这个摊位的菜很新鲜，这摊位的菜卖得很便宜，你会推荐。所以同样的，如果你会推荐教会活动给你的朋友亲戚，就表示是好的，你希望你的朋友亲戚也来参加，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很正面的一个信息，就是80%的人会推荐朋友来参加活动，因为他们认为是好的，你不会推荐坏的东西给你的朋友，对不对？所以这个是也要思考的，就是推荐来参加什么呢？就是要思考了。这是刚才的总结，我不要读啊，这个是如果你们等一下讨论的时候需要看，我再来给你们看，这是刚才的总结。如果你们有问题，讨论的时候你们可以提出来。OK， 接下来我们分析问答题。我们有三个问答题，有三个问答题啊。这个哇，前面是用来写的，所以如果一个一个来排列出来的话会很长，所以我们把它分类，然后可能就是合在一起，看有几个是共同的这个。差不多一样的讯息我们会合在一起，所以这个是我们做了整理之后的一些讯息。第一个问题是，你对现状华文团体的现状的看法你对现在感到怎样有人说弥撒服务团体做得很好，尤其是领金员哇，特别和歌勇，所以呢你们的努力人家看到了，他们很辛苦，因为他们6:30要出现在教堂，就表示呢
六点要搭 bus， 六点搭 bus， 六点半到嘛，表示五点半起身。如果要化妆就五点，男的五点半，女的五点。所以呢，他们的努力这些 都是要付出的，所以他们啊，他们的努力都有人看到，做得很好啊，继续加油，啊，谢谢。有些人啊，赞赏目前的活动啊，他们喜欢弥撒的汉语拼音，请继续保持汉语拼音。这个就让我想到，是不是因为有英文团体，因为他们不会中文嘛，就看汉语拼音。就是刚才我讲的6%是参加非华文团体的，可能他们就需要这个汉语拼音，所以这个 projector 呢，打出来汉语拼音是对他们有帮助的。所以汉语拼音保持。有人说许多华文教友离开弥撒后立刻离开，没有互动。可能是因为买菜啊，赶时间啊，还是根本就没有团体活动，不如回家，可能是这样。也可能是你一个人来，你的家人在家里等你买早餐，但你要赶快买早餐给你的家人。可能你要想有没有办法带你的家人来，这样弥撒完了就可以在教堂吃早餐，也是可以思考的。所以很多教友呢立刻离开，没有互动这个呢可能是他们有些观察到团体内部呢有一些冲突，就是没有互信，没有爱德，不团结，固执。所以呢这个是其实每一个团体都有这一种的，公司也是一样，就是要看你怎么来处理所以针对这个内部的问题怎么办呢所以这个就是要思考的，有没有一个 manager 来看这个内部的这个争执如果是在公司公司团体之间有争执，我们会叫 manager 来看。如果 manager 之间有争执是吗？我们就叫上面的老总，就是有一层一层可以看的。所以这个我们可以想一下，对于这个内部的冲突有没有解决方法呢这个是另外一个，也是一些矛盾。有些组织呢只顾自己，不与其他的组合作，而且造谣gossip， 就是有人的地方就有 gossip 所以这个有人看到有 gossip， 然后我们知道之后可能要检讨是不是我自己 gossip 呢这个我们可以自己检讨，而且是不是我们的组织只顾自己，不与其他的组织合作呢？那怎么办这个也是可以讨论的。组织之间没有协调怎么办？一样呢，在公司里面呢 ，finance、HR 还有那个生产线矛盾是吗？怎么办？找老板呢？在公司是这样的。教堂怎么办？等下你们自己讨论。这个是也是有人观察到叫华文教友年龄偏老偏高，刚才看到了41%是60岁以上，没有年轻的领袖，也因为这样没有足够的资源，活动资源就算是有也是比较保守因为如果可能就是年龄层比较高的就比较保守，不像年轻人有那个什么 handphone 玩 game 电脑电子游戏，可能不同的年龄层有不同的想法，所以呢这个也是要思考的有没有办法可以让我们的这些年龄层更加的低吸引年轻人 有什么办法，这个也是可以思考。所以这些都是教友呢对现在华文团体的看法。OK， 我们有第二题，刚才是现在嘛？那你对改善华文团体有什么意见呢？改善，这是对改善对未来的看法。OK， 刚才我讲公司吵架，不同的department吵架，找老板，
哎，真的有人提议找老板，这里有 这几个是对神父的期望，神父是我们的老板，所以哎，有人说建议神父让人们翻译他的讲道，因为可能有些人听不懂，其实他们是有翻译的，只是他读不习惯而已了，我们听也不习惯，所以你们要多跟他讲中文。陈副总，哎，你跟他多讲中文，让他进步。因为以前法德马丁也是这样的，今天他读完，我们都听得懂，好几年了，所以这种要时间的。所以神父的讲道呢，其实有人帮他翻译的，只是那个拼音他不习惯了啊，阴阳上去，你要跟他多讲他就可以了。法德马丁就是这样走过来的，希望神父鼓励更多人参与华文团体活动外展，甚至是教委活动教委，所以这个是希望不要只是看自己啊，也要看外面教委活动，还有什么外展，也鼓励参加华文团体。OK， 这是我刚才我讲的，神父需要参与团体管理，就是不同的团体不和谐，不能够沟通，对吗？要找老板呢，老板就是神父了，所以这个是其中一个方法了，老板来处理团体之间的摩擦，还是不能够协调。神父需要参与华文组的活动，神父的参与会鼓励教友，就是好像今天，哎，神父在这边跟我们吃早餐，然后参与，或者是那个中秋月饼，虽然神父很忙，他来五分钟，露个面也是可以啊，就是一个鼓励啊，就好像如果一个团体啊，突然间李显龙进来，只是五分钟，哎，哇，大家都很开心，就是这样的这种感觉了。老板一来，我们就有那个鼓励冲劲，有些人很懒惰的，老板来就勤劳一点，所以老板来会有很多不同的这个互动，所以希望神父多参与华文的活动。这个还有其他的这个改善的意见，有些人提议调整这个弥撒的时间，会有点困难，因为下一个时间很接近，很难改。不过提出来我们会交给神父考虑，不是很简单，这不简单。这个很好，就是有些人希望这个教堂的视频信息有中文翻译，因为有时候教宗的那个视频打出来，他讲拉丁，翻译是英文，像中文的怎么办？听不懂。这个希望会有中文翻译。不过有时候呢，这个视频是星期六才寄出来的，翻译太迟了，所以有时候没办法，太迟。不过如果早的话，我们都会翻成中文，有那个字幕，中文字幕，所以这个我们会尽量。如果他们给的资料早，我们会有中文，要不然没办法。Last minute， 这个大使和教友要留意新面孔。刚才我说有21%少过五年了，就是新教友。你们有发现新教友吗？21%的人在你们中间呢？你们呢？要留意新面孔吗？有21%的人向他们表示关心，给他们微笑。早上起来很辛苦啊，可是你看到新面孔要给个微笑啊，这样才比较正面，要不然每个人来哇，好像吃了苦瓜，来得很辛苦。所以希望你注意旁边有没有新面孔给他们关心，给他们微笑，有时候微笑会给一个人力量， 正能量。教会需要吸引更多的年轻教友，对，要不然那个年龄层会越来越高。除了弥撒时的电子布告，希望有实体的华文布告方便年长者，因为我们现在的布告是 projector，
很快20秒，一些 老人家八括了手机开 QR code， 哎，不见了，他搜哎，出现了，开看，哎，又不见。所以有些人希望实体的那个布告啊，神父有注意到了，他会安排，可能在那个电梯，也可能在那个一楼不是有一个电视吗？可能会有中文的布告。可是呢，这些都需要人去做嘛，所以就希望有一些人会电脑去做这个华文的布告。团体应该关怀年长者、新教友和已离开堂区或教会的人啊，这个我们要啊多做一点啊。神父刚刚说了，有一个老教友啊，他走了3天才被发现，所以这个啊是一点啊很遗憾。所以如果我们能够有一个很好的团体啊，互相照顾啊，可能每天不一定要弥撒才见面。老人家拜一到拜五可以约个时间喝杯茶，去买菜也是可以的嘛，还是去跑步啊，对，所以希望有这些团体，或者是我们可以照顾，特别照顾新教友啊，慕道员还是刚领洗的，或者是已经离开教会还是啊去其他啊堂区的人，我们都可以给他们关怀。这里有人提到希望改善团体领导的素质，鼓励这个团体间的合作，怎么改善呢？你们可以提议改善这个领导的素质。有些人提议呢，定期改选，防止领导者掌权时间过长，就好像总统啊，6年是吗？6年选一次，4年应该6年了。哎，我看新闻了，6年啊，总统啊，6年啊，就是要有一个定期时间改选。所以呢，我们的团体也是一样，我们好像很久没有改选，是啊，很久没有，对，所以我们啊，可能要有一个定期改选，不要让掌权者啊时间过长变成滥权不好。等一下 ，OK 了。这个第三个问题，你认为教堂可以做什么？就是我们的堂区神父们可以为华文团体做什么？就是我们可以跟教委或者是其他的教堂共同组织活动啊，比如说 St. Joseph。我们的这个慕道员有时候我请不到人来讲座怎么办？就是慕道班，所以我就得到神父的同意去找那个神教授跟他们的慕道班合作，这也是一个踏出去的一个方法，要不然靠我们自己人找不到人讲座很困难。或者是我们可以跟教委合作主办活动啊等啊。我们教堂可以做什么呢？可以注重在信仰培育，比如说多主办灵修活动、圣经班、礼仪讲座啊。礼仪讲座我们有很多老教友，可是呢老教友不表示你对礼仪明白，因为有些老教友是小的时候就灵洗 baby， 后来可能没有什么上课，可能对礼仪不是很清楚，所以希望有一些礼仪啊，让你们提醒，然后有一些退醒，这个是啊灵修活动啊。有人提议儿童教育班、学生营，这个我们好像没有小孩子，可以，如果你们带小孩子来，我们就可以举办啊。可能这个英文组的比较多小孩啊，我们要有领导人的培训。我们要有一些兴趣小组，有人提议啊，主办朝圣活动啊，可能去马六甲，如果厉害的话去以色列都可以啊。我们不单主办信仰活动，也应该主办一些休闲活动，比如说早上散步啊、野餐啊、农场啊，
探访老人院啊等等等，我们都可以做这些。有人提议呢，我们的教会多注重这个环保课题、可持续性和环保课题，比如说这个废物回收、再利用、天气的变化等等等。比如说有时候我们聚餐，神父可能可以鼓励带我们的盘，自己的盘带来，你吃完了你去洗，要不然这些盘吃了丢变成垃圾，所以神父可能可以做这些鼓励，就是减少这些废物的问题。有些人提议希望有实体活动，比如说圣经小组啊、上主慈悲，所以这些都是他们的提议。接下来呢，到你们讨论自己讨论的时间了。首先呢，我们要分组，因为时间的关系，所以我分四组，然后我会跟你们的座位来排。你们每一组呢会有一个组长，组长呢会带领你们呢回答这两个问题。你对调查的结果喜欢的有哪一些，不喜欢的有哪一些你们可以讨论。为什么呢？因为刚才的这些问答呢是可能一两个教友的回答，你们不一定喜欢，对不对？可能有人说我要去Okay, yeah. 可能你们有自己的意见，所以你们可以讨论。然后呢，我们讨论时间是20分钟。20分钟之后呢，组长会向大家来呈现你们讨论的结果。Thank you. Thanks, David. Okay. 刚才 David 跟你们讲那个 survey 嘛 ，sir. So the result or the outcome, where's my translator? Oh, David. Okay.The outcome of the survey, all right? 然后他跟我说，我们有两个问题在这边，你们喜欢什么，还是不大喜欢什么 ？But I also want you to learn to understand the structure of the questions. This is not about what you like and you don't like, okay? 这个不是只是讲你喜欢什么，你不喜欢什么。What I would like to understand, 要我希望要明白的话就。What do you think we can change? 你们看到那么 survey 吗？是？看到很多 survey， 很多问题，很多 suggestion, proposals, ideas, new thoughts, how to change. But after listening all those, 听到那些东西是？所以现在我跟你how discuss? We will split into four groups. No. How do you say discuss in Chinese? 讨论。讨论。Okay. 我们就是讨论现在的话。What I've heard, now what do I think about the feedback? Okay? Make sense? 明白吗？还是 confused 了？其实神父他要的是听到你们的声音，你们要做出华文团体做出怎样的改变，然后教会怎么来支持。比如说，这是刚才的这些调查，你们觉得哪一个是？很好，可以注重的，哪一个是不需要？可能看你们的讨论的结果。比如说，我不需要中文，还是我不需要小孩子 catechism class？ 我们没有小孩子啊。Before we go there, before you say 我不喜欢这个，我喜欢这个啊。Before you go there, think your impression. What have you learned?From the feedback, what have you learned from the feedback? 首先，你们要讨论就是你对这些调查有什么感想？感想。Okay. That is the most important part. 那个最重要的。Okay, it's not about what I like. 不是讲我喜欢这个，不是讲我不喜欢这个。No. This is about what have I learned from the feedback.About my community, the Mandarin community. What have I learned? Can?
可以吗 ？OK 吗？不要睡觉哦，啊、这很重要喽哦。OK， 好。Thanks. 所以我就到你们的座位分组了，这里分了 ，OK， 这里分，你们就这里一组，你这里就后面，哎，你不要走过来，你后面，这里你们一组，你们这里另外一组，你们的组长，你们的组长。OK， 你们围成一个圆圈。你要知道谁是谁吗？好。结在提前后面。招人演。这个是哪里？心杰在这一组。齐雄在这里，齐雄，这里是连夜，这里是昭荣，连夜昭荣，刚好啊，9:50啊，整整。不要，整整。哦，我没有 internet， 因为没有 WiFi。哦，讲可以玩一些 music。玩 music 什么 music？ 放音乐啦，放你。这样我要拍这个了咯。拍的等。等一下。OK， 开了，你可以去开那个 YouTube。OK， 你要去这个哪里去了？啊，这个箭头，地球，connect David Oppo 啊，没弄 internet 啊？可以有 ，OK， 可以啊。可以记住歌还是你喜欢什么歌？给他们吹牛的。吹牛的音乐。他英文还是华文的。你打中文字，基督啊，就会中文字。歌曲，第一个就可以了。你看有没有啊？这些 list 啊，这些出来。你阿克拉就可以。嗯，有没有必要是吗？他好像不要。那就关掉我的 Spotify 了。